好，这里是趣味生活杂谈，我是你们的生活好帮手点子姐。打嗝是我们生活中经常遇到的尴尬事，有时候吃饭太快，或者是吃得太干，都会有打嗝的现象。打嗝虽然不是病，但是一旦开始就很难制止。今天点子姐就分享给大家一个快速解决打嗝的好办法，赶快看一下吧。方法一：憋气法。如果出现了打嗝的现象，就先深吸一口气，一直屏住呼吸，直到撑不住为止，然后呢，再慢慢的向外吐气，就像这样。方法二：喝水弯腰法。先含一口温开水，慢慢的吞咽。另外呢，还有一种惊吓的方法，就是趁打嗝的人不注意，从背后猛地拍打一下。这种方法虽然也能止嗝，但是呢，对于高血压或者是心脏病的患者一定要慎用。刚刚说完了抑制打嗝的好方法，那么打嗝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专家解释，脑干、颈椎、胸膈、肠、胃任何一个部位的神经受到刺激，都会引起横膈膜痉挛收缩。尤其在受到寒冷刺激、饱餐、吃饭过快、进食干硬食物后，都可能出现暂时性的嗝秘，也就是打嗝的现象。所以打嗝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大家这次明白了吗？您还用过哪些止嗝的好办法？屏幕下方记得留言分享哦。更多精彩实用的生活妙招视频，点击关注就可以第一时间收看。我们下节目再见吧。